以前的话呢，就是我们的铜器这个东西都是大户人家用的，但是呢，到几十年以前呢，就是铜的东西全部比其他的东西，像塑料的东西这类东西更热了。但是我们的观念转变了，我们就有一种创新的东西加进去了。现在我们把雕刻方面的移植到用具上面来了。现在基本上说呢，工具方面我们已经有创新了。实际一个精在雕刻的熟客，在这种东西还是老手艺。只因为爱好才能坚持到现在，只因为爱好我才去创新。铜这个东西现在的我们绍兴人非常有知名度是非常大的，但是真正的铜上面有文化的、讲究艺术的，现在可以说只有我们那个赵氏铜，只有我们家里还在做这方面的东西，其他基本上都没了。那种真实的史料上记载到的话就。我是第3代，我儿子是第4代。但是根据现在这样的情况下去的话，我想可能5代、10代还会再传下去。因为我现在我的身上的记忆全部都传给了我儿子，儿子现在也爱上了这个东西。绍兴铜雕它的这个精确的门槛非常高。它首先你要刻书法，你必须要掌握书法的技巧，你自己会书法。说句兰亭序，我为什么读三花讲？为了兰亭序上面的王羲之的诗的结构，我研究了12年。这12年以后，才产生了书法兰亭序这个铜雕，所以得了三花奖。一般的话，如果没有书法功底，没有画画的功底，又没有雕刻的技巧，这3方面的结合的话，那你就肯定搞不出铜雕来的。所以铜雕这个东西难这个地方就是门槛太高，只不过是一个人做大的作品要做几年，小的作品要做几天，你1年做不了几件作品。我曾经得过10个绍兴的台名，10座绍兴的桥，100个绍兴的名人，因为我是绍兴人，这就是我的职责。我的压力是什么压力呢？就是恨自己现在创造的事情太少，什么东西都喜欢。现在像我们绍兴里面的题材这东西很多，你要去挖掘它，去研究它，把它作品放出来，那就是说感觉到时间很少了。我也感到这方面也感到压力很大。铜雕因为它呢，在不能在融化的时候，不能在焊接的时候，雕刻的时候都要产生一种粉尘。粉尘的话，像我的爷爷，因为他没有去注意他只活了54岁就死了。我的父亲也只活了54岁，这就是这个铜雕就是职业病。但是我呢，以前的话我也把它重视的，在几年前我也检查身体的时候，也发现我这个肺也已经也跟研究的有种尘肺了。但是我不后悔，现在虽然只有我们父子几个人在做了，但是我现在在学校里面，不能在大学里面，在免费的陈设，在教他们。现在像我们绍兴设计技术学院里面，有40个学生已经把铜雕作品已经做出来了。这样的话，我的铜雕那就发扬光大了，后继有人了。